刨冰大 PK 电动刨冰机。现在我们做金牌奖免插电刨冰机，与一般市售电动刨冰机的比较，一般电动刨冰机大冰块放不进去，无法刨自己做的大冰砖，容量小，需要一直放许多小冰块，有些更常常卡住，用得生气又浪费电费，值得吗？而金牌奖刨冰机免插电，不需电费，大容量可放入大冰砖，马上刨出清凉刨冰，就连小冰块也能轻松刨出哦。现在做妈妈最伤脑筋的洋葱爆丝大考验，一边是妈妈拿着菜刀忍着呛鼻味，一面切，甚至一面流眼泪，慢慢的切，哎呦，真是危险呐！一边是金牌奖刨冰机，将整块洋葱放入，两三圈就能转出厚薄完全一样的爆丝，就连五星级的老师傅也惊讶不已，自叹不如，这是神奇好用，难怪日本人称它做洋葱制造机哦。雕花大 PK。料理师傅拿着刀子，以其三年多的功力，一刀一刀专心慢慢地刻着大黄瓜花，平均雕一朵花需要2.5到3分钟，刀工精细不是一般人能马上学起来的。而金牌奖刨冰机只要切一小块放入，转啊转，花就自己跑出来了。您看看，5到10秒钟的时间，就连小朋友都会用哦。金牌奖刨冰机果真不是盖的。